平安。学中国笛，然后后来有学长笛，然后学长笛一阵子，然后有在教会，就是在赞美的时候学长笛，然后 就加入那个伴奏的能力，就是跟钢琴一起跟大家一起敬拜。那这支是我跟我朋友一起做的，用木头做的，我们叫它巴洛克造型。七孔痕底，因为它有用类似直笛的装饰，然后这个是中国笛的暗口的指法，所以我们想要试着用木头来制作类似中国笛的乐器，然后可以改良它，然后做出更好的乐器，解决一些中国笛的问题。那也真的感谢上帝，可以有机会做乐器，还可以有机会演奏，然后感谢那个伴奏的乔林，我们等一下要带来荣耀归于真神这首诗歌，大概这样，放下。